Hello， 大家好啊！好耐冇拍片啦，呢几年成个世界都发生咗好多事，我又由喺澳洲读完大学翻咗香港，而家又过咗嚟加拿大做嘢，有机会再拍片分享一下澳洲、加拿大同香港有啲咩唔同啊！成日都听人讲话加拿大嘅生活好闷，净系适合啲退休人士，今次就谂住拍片介绍下温哥华附近有咩玩。讲景点之前，顺便讲下温哥华呢度搭车嘅注意事项啦。好似我呢啲冇车嘅人，喺温哥华市内乘搭嘅交通工具主要包括 SkyTrain 巴士同埋 C-Bus。只要喺90分钟内完成个旅程，无论搭几多次都净系计一程钱。车费方面，12岁以下嘅儿童系可以唔使买飞免费搭车噶。官方教学，如果要入闸嘅交通工具，例如 SkyTrain 咁咧，就要请家长拣一个闸口大啲嘅闸门，同小朋友一齐过。其余人士就可以用现金买飞或者非接触式支付，例如信用卡、Apple Pay、Google Pay 或者用 Compass 卡，即系类似香港嘅八达通咁。喺呢个表度可以见到用 Compass 卡系会平啲嘅，而每一张 Compass 卡就会有6蚊嘅 deposit。要买 Compass 卡最简单快捷嘅方法就系喺 SkyTrain 站嘅售票机嗰度买。大家亦都可以在网上或者指定商店度购买，有需要的可以去下面呢一个网址睇下边度买最方便。同八达通唔同 ，Compass 卡唔可以攞嚟买嘢，净系可以攞嚟搭车。而 deposit 同埋余额可以喺 Waterfront Station 或者邮寄退回。至于喺温哥华搭车松 one 松 two 嗰啲点计咧？其实搭巴士就系任何时候无论去边都只系计一个松。而 SkyTrain 同 C-Bus 平日夜晚六点半之后，周末同埋假期都只系计一个松。咁平日夜晚六点半前又点计呢？除咗睇呢张图，大家仲可以喺 TransLink 个网站度预计一下，入翻你旅程嘅起点同终点而去计算。而搭巴士如果是给现金的话，司机会给返张飞你，当你转乘第二架巴士的时候出示返嗰张飞给嗰位司机睇就可以啦。但是要留意，如果搭完巴士之后要转乘 SkyTrain 或者 C-Bus 的话，就要重新买飞。另外由 Sea Island 三个站出发去市区要额外加多5蚊。上次我哋去欧莱唔知啦，明明搭 SkyTrain 入去 Templeton 站都是2.5，但出返嚟就要收7.5，一出闸真系吓亲啊！除了 Compass 卡之外，大家嚟到如果谂住一日会去好多地方行，亦都可以买 Day Pass、Monthly Pass。佢同 Compass 卡一样系可以喺售票机、网上或者指定商店度买到嘅。题外话，呢边搭巴士咧系唔兴截车噶，司机见到车站有人就会停车。初初到步嘅时候截车，唔知啲司机会唔会以为我傻嘅咧？落车除了要按钟之外，当巴士停定之后，如果要由后门落车，就要按门上面的感应掣，道门才会打开。之前见到 TransLink 有条好有趣的宣传片，大家一起来看看。今日第一个介绍的地方就是 Granville Island。 我们没有驾车的，所以就坐 SkyTrain 坐到去 Olympic Village Station， 然后转乘50号巴士。不过因为那阵巴士改路而错过了班车，于是我们就沿着河边一路行20分钟左右去 Granville Island。 沿途除了有公园之外，还见到有海盗船体验添啊。除了坐 SkyTrain 或者巴士，还有一架叫做 The Aqua Bus 的彩虹船来往 Granville Island 和市中心。想沿着条河看看附近的景色，也可以坐这一架彩虹船游一圈。去到 Granville Island 就看到这个很 colorful 的 Kids Market， 里面有很多不同的小店，买一些玩具、公仔，还有一个 Adventure Zone， 有波波池和水滑梯等等，给小朋友玩足一天。Granville Island 原本是一个工业区，去到1970年代转型成为一个多功能的社区。现在那里有很多项设施，包括公众市场、酒店、社区中心和戏院等等。岛上仍然留有一座混凝土工厂和一座机械工厂，为过往工业活动留下见证。资料由维基百科提供。
讲到 Granville Island 就不得不提佢嘅 food market 啦。我哋叫咗呢一个海鲜拼盘，佢嘅炸鱼薯条都几好食，但系其他海鲜就麻麻地，冇乜味。然后呢个酥皮汤见到好多人排队，所以就想试下，系几 creamy 几好饮嘅。元老都见到有唔少人喺度表演，例如表演乐器、唱歌，甚至有逃脱表演添。准备离开嘅时候，又见到有间铺头排晒长龙，于是又排埋一份。今次系冬甩嚟嘅，买咗好多特别味，例如蓝色嗰个就系叫 Cookie Monster， 不过食完之后都系觉得原味最好味。买完冬甩之后，我哋沿住海边经过咗两个景点，包括渔人码头同埋 Heritage Harbor。渔人码头平时就系买卖海产嘅地方，不过呢个渔人码头最特别嘅地方就系每年五月举办嘅斑点虾节啦。而 Heritage Harbor 就系温哥华海洋博物馆嘅户外展览，展示咗温哥华唔同嘅历史船只。经过了很多个公园之后，去到 Kisilano Beach 看日落，那就完结了我们 Granville Island 一日游啦。今次这条片就来到这里，多谢大家收看，我们下条片再见啦，拜拜。